妈咪，回来啦，厨房还有汤啊，我去拿。妈咪，你不吃吗？ 我吃饱了，那么早就吃了？对呀、啊，我吃饱了，你爸都还没回来，我已经留了饭菜给他，这些都是你的。嗯。今天的舞蹈拍的怎么样了？很好啊，让老师说我进步了。你要加油哦，比赛快到了。 厨房里有你爱吃的蛋糕，你拿去吃。嗯。不知道怎么了，今天一直回想这以前的事，回忆似乎都涌上心头了。小蛙以前多么讨厌做功课，他放学回来，我就必须坐在他面前督促他，他才乖乖把功课做完。 需要我操心，我反而变成了他的负担。如果我把该记的事都写下来，是不是就不会忘记了呢？妈咪，我做完功课了，乖了。 买了你爱吃的蛋糕，在厨房里。
Let me.你去了哪里呀？吃饱了吗？吃了，今天要去排练。编舞老师说还有些舞步不是很理想。排练什么？比赛快到了。什么比赛呀？日本的舞蹈比赛。日本？但是呢，这几天我一直在想，可能不去了。去，一定要去。 Your mom's brain degeneration has worsened remarkably since her last visit. In a span of 6 months, her objective memory test score dropped from 12 to 5 over 30. Looking at her MRI brain scan done last week, her condition isn't looking too good. Mommy，人家说记忆会随着时间淡忘，但至少记忆还是存在的。 今天，一部分的我似乎已经消失了。我越想抓紧，但越是留不住。妈咪。
今晚带你出去吃好不好？ 你要去哪里？我陪你去啊。找什么？你跟我说，我帮你找。 喂，我明明提醒自己千万要记得这一天，可是却偏偏又忘了。幸好现在记起来了。我已经试过汤了，不会太咸，没有放太多的盐，还记得下了鸡蛋。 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吃。你到了日本，要好好照顾自己，哦。嗯，我很快就回来了。好好去参加你的比赛，妈咪等你回来。
我刚要发照片给你。 小娃，今天是美好的一天，所有的回忆都一一活现了，一幕幕最后一次重映在我面前，我又可以再一次和你共度过去的点点滴滴。不要因为赶不回来而责备自己，是我违约，等不起你，你的出现。 是我生命中最美好的事，我一直为你感到自豪和骄傲。<笑>